晚上凉，小心感冒。山脚下采到的，我想你会喜欢。还记不记得咱们以前来训练的时候，你呢总是让我们几个去采花来给你换徽章。我那个时候拼了命，就是想得到你的那枚。可惜的是，不管我有多努力，还是不如夏迪拿到的多。啊，对了，我今天给你的徽章，你有没有仔细看？不就是社徽吗？给你的这个，不是我重新复刻的，是我当年留下来做纪念。自从第一次在火锅店见到你，我脑子里就都是你笑的样子。自从认识你的那一天，我就拼命的想得到你的关注、你的笑，甚至你的爱。可是不管我怎么努力的做，你的眼睛里只有夏迪，我就像空气一样。你别提他了。我就是想告诉你，这么多年了，我总算想明白了，我不会再要求你给我什么，只想看着你能够快快乐乐的生活就足够了。送你的，看看喜不喜欢。这句话，我终于说出来了。我们两个人一起经历了那么多，小林，我不知道你能不能真的接受我，不是演戏，不是为了去气谁，我是说哪一天你真正的愿意和我在一起，我是说那种不受别人干扰的在一起，只有我们两个人。你暂时忘不了他，没有问题的，我完全能够理解，我没关系的，我会继续等你，反正我也等习惯了，我只是希望你能没有负担。你知道我一直在就好，我会永远等你，不会变。这是什么？啊，那天我们逛商店的时候，你路过橱窗看了很久，所以我就买下来了，戴上试一试。我从来没有见过这个东西。我需要的也不是它。从前我有哥哥，有一切。现在我什么都没有了，怎么可能回得去呢？不要浪费时间在不可能的事情上面。我特别不想看见你，因为我从你脸上总是能看到我自己的影子，我失败的影子。C 点到E 点这一段太简单了，一点挑战都没有。我们费了这么大的劲儿，不是带他们出来散步的。他们练了那么久，一点难度都不上的话，这样是没有意义的。野外训练呢，本来就很危险，而且他们还是学生，所以我觉得安全是最重要的。以前的你不是这样的。以前是以前，现在是现在，很多事情已经回不去了。你和范林说的一模一样。夏迪，我这次从国外回来，真的觉得你变了一个人，你跟以前完全不一样了。人总是要变的嘛。那天到底发生了什么？
那件事太奇怪了，我不得不怀疑。如果像你说的那样，那为什么你的性格会大变呢？如果你心里没鬼，为什么要逃避我的问题？我们一起出生入死，在我的概念里，上过雪山的朋友就是一辈子的朋友。可是为什么？什么为什么？当年我去找你的时候，我看到的那条绳子，接口是被刀割断的。如果你有苦衷的话，你解释啊！好，我知道了。喂，林叔叔。哦，对的，我们明天要参加野外定向越野。哦，是的，您放心吧，我会保护好林峰的。喂，雨洛，这么晚给我打电话，你们还顺利吗？哼，那就好。东西收到了。嗯，我让人放在办公室了。哎呀，事关重大嘛。没有，我在出差呢，等你我回来一起看吧。好，那你早点休息。老林过来了。哎，来个小碗馄饨吧，最近有点吃不下东西。我饭大半辈子经常，对自个儿好点嘛。这个年纪也没什么花钱的地方，孩子小，能给他多留点是点。你女儿是不是挺高的？好久没看到她。挺高的。看把你美的。喂，爸。干嘛呢？我在那个公园啊。怎么了？吃饭吗？你要好好学习，一定注意安全。哎，你倒是回答我一下吧，每次打电话就说这2句话呀。吃了吃了。那你好好吃饭啊，注意身体，拜拜。怎么了？没事儿。我爸打电话给我，每次都这样。